林明谦，高考结束了，我有一个好消息，忍不住想告诉你。刚刚来之前我估了一下分，这次我肯定可以去体大。恭喜你啊！我的意思是，我要开始追你了，你做好准备。你喝了多少酒啊？喝了没多少。哎，不是。 现在都毕业了，我怎么就不能喝酒了？不光能喝酒，还能谈恋爱呢。詹宇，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我已经不喜欢你了。林美欣，你干什么？我要是不这么做，你能在这听我把话说完吗？我，林美欣，为什么就不愿意给我机会呢？ 你说要我去训练，我马上就去好好训练了。你说要去北京，我二话不说就报了北京的大学。我还能怎么办？林雨欣，我没办法了，我实在想不出任何办法了。我就想问你一次，你愿不愿意给我一次机会？佳宇，你下来。林雨欣。 你今天要是不给我这次机会，我就踏下去。你别闹了，你赶紧下来，同学都在呢，你干嘛呀？我不。